健保局的统计，光是2020年一年呢，人工膝关节就有25000例在台湾进行，所以这已经是一个非常普遍非常成熟的手术了。我来挖宝，我来献宝，欢迎收看医师让你问到宝。大家好，我是骨科各管师王素云。我是骨科徐永根医师。欢迎今天的问宝来宾徐永根医师。医生啊，我要跟你请教一下，这开刀了后这么久了吼，怎么又会痛啦？而且你看我这脚骨吼，整个肿块块还乌青呢，这到底是为什么哈？是哦，那痛、肿跟淤青是人工关节术后患者最先会遇到的问题。好，那首先第一个痛的部分，痛术后是一定会痛的。那通常术后第一天是最痛的，那术后三天左右会改善一些，那术后一到两个礼拜又会再进一步改善这样子。所以有一些病人会想说，我这个术后疼痛到底是不是正常的？好，那基本上这个可以跟这个手术之后去比，这个疼痛是越来越进步，越来越缓解的。那通常这个疼痛是正常的，没有问题的这样子。好，那另外刚才说我们这个第一天手术之后是最疼痛的，所以我们现在张肌是有用这个鸡尾酒止痛。那鸡尾酒止痛基本上我们就是会用很多种不同肌转的止痛药去打在皮下、肌肉还有关节囊这些地方。好，让这个病人可以顺利的度过手术后最痛的第一天。好，那也希望说病人可以在术后隔天呢，就可以下床来做一些复健的运动。那第二个是这个肿胀的部分。好，那肿胀的部分基本上跟疼痛是不太一样的。肿胀的部分是手术之后越来越肿，越来越肿。好，因为病人已经回到家开始走路开始复健了。好，因为重力的关系，好，所以一个礼拜左右肿胀会是最严重的。那之后差不多两个礼拜的时候，肿胀就会慢慢改善了。所以通常是在我们病人在这个回门诊来看伤口之前，这个肿胀就有改善了。所以这个肿胀也是正常的。那如果要减少这个肿胀的话，那首先第一个我们可以手术的这个地方尽量抬高，可以尽量冰敷。那另外呢，我们可以做这个脚踝的帮补运动。那脚踝帮补运动要怎么做呢？好，那脚踝帮补运动呢，那基本上就是脚踝伸直，那可以这个脚踝往上，往下压，往上往下压。好，那尽可能的去运动我们的这个脚踝的部分，然后让我们的肌肉收缩，然后帮助我们血液循环，也可以减少我们的肿胀。好，那最后呢是这个淤青。那淤青跟痛也不一样。那淤青是通常是会在手术后第三四天才会看到淤青。因为这个淤青呢是我们关节里面的一些积血慢慢的渗到我们的肌肉，渗到皮下的时候，我们才会看到我们这个淤青。好，那这个淤青呢基本上它在两三个礼拜之后它也会自己慢慢吸收慢慢消失。好，所以这个也是正常的。好，这个让它自己吸收就可以了。好，那除此之外，这个淤青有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因为这个淤青它会随着我们的这个地心引力慢慢往下，所以两个礼拜左右回诊的时候，我们看淤青的位置也可以知道说这个病人恢复的情况。如果呢你这个淤青是在这个大腿的下半部的话呢，那我们就知道说这两个礼拜你大部分时间都是躺着的。那如果说你这个淤青呢回诊的时候我们看到它是在小腿甚至在这个脚踝的地方，那代表这个病人手术之后恢复的不错，这个有常常在走路，有常常在复健这样子。哦，所以回去有做功课吗？医生都会知道呢。没那么对哦。医生啊，我跟你请教一下，这个四脚拐啊到底要站多久啊？那手术之后我们建议是一定要拿这个四脚的助行器。那基本上会建议病人一定要拿4到6个礼拜。那主要的用意是第一个要帮助我们支撑身体的重量。那第二个是它最重要的目的是要预防跌倒。那当然这个使用助行器的时间是因人而异的。举例来说，那这个如果是这个年纪比较轻，原本就走路就走得很好的这个比较年轻的病人呢，那可能他1到2个礼拜他就走得不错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建议他可以直接把四脚拐杖拿起来，拿在手上走路，那取的就是他这个预防跌倒的这个效果。好，
那如果是年纪比较大的这个病人，他可能手术之前就走得没有那么好了，那手术之后六个礼拜之后，也许他还是需要继续依靠我们的这个助行器，那继续使用来保护他，避免他这个跌倒这样子。所以助行器其实啊，除了辅助走路之外，其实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是预防跌倒的功能哦。是的，医生啊，啊这手术了后吼，当时爱开始做复健，啊这敢有一定爱去病院做复健哈？第一个什么时候要开始复健哈？我们当然是希望哈，这个手术之后隔天啊就可以下床做复健。那复健它主要的目的当然是促进我们的血液循环。然后可以这个减少我们手术部位的肿胀，然后可以增进我们肌肉的力量，然后增加我们膝盖关节的活动度，那减少手术之后关节的僵硬。那手术之后可以做几项，那第一个是针对我们膝盖的这个活动度，我们可以做这个下肢的滑行运动，就是我们膝盖的弯曲伸直，弯曲伸直，去增加我们膝盖的这个活动度。那第二个，坐在床边或者是这个下床之后呢，我们可以做这个膝盖的伸直抬高的运动，我们可以看这样子抬高，让我们可以训练我们大腿的肌肉。那第三个，我们可以用这个没有开刀的这只脚去压我们这只这个开完刀的脚，把它这样子压下来，那尽可能的去增加我们膝盖弯曲的角度。那这三个是我们这个可以做的一些这个复健的动作。啊，另外呢，最主要的是我们这个手术之后呢，要尽可能的下床走路，下床走路就是我们最好的复健了。那尽可能的走，在体力可以许可的范围之内，我们走越多，我们复健的效果越好。那最后有没有需要到复健科去做复健？那这件事情呢，就跟小朋友念书有没有需要去补习一样，基本上如果你书念得好，自己念得 OK， 那就不需要去补习。所以你自己在家里面复健做得好，那你就没有必要去复健科复健。那如果自己复健没有这么理想，那可能就要去复健科请复健医师、那复健老师帮我们做一些复健。徐医师啊，那我们门诊啊，还是有很多民众啊，都会问很多可不可以的问题，比如说可不可以喝咖啡，可不可以喝茶叶，可不可以吃香蕉，可不可以吃茄子，还有可不可以吃麻辣锅。哦，麻辣锅哦，应该是淑英姐你自己想吃的吧？哦，当然这个手术之后呢，有很多病人和家属会问说，吃东西有没有什么禁忌啦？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特别禁忌的，我们只要吃的均衡，各种东西都有吃到，吃的健康那就可以了。那如果真的要问说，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可以加强补充的，那基本上这个我们可以多吃一些蛋白质，肉类，牛奶，鱼这些，那它第一个可以帮助我们促进伤口的愈合，那我们做这些肌肉的训练，这些蛋白质也是我们肌肉所需要的营养。那另外呢，我们可以多吃一些蔬菜水果，里面的维生素 A、C、E 和一些矿物质，也是我们伤口愈合的时候必要的这些营养。那钙片正常补充就可以了，不需要说特别加强的去补充。所以啊，均衡饮食，多补充蛋白质还有蔬菜水果哟。那徐医师，我们还很常遇到民众会问说，可不可以蹲、跪、爬楼梯，或者是可不可以开车、骑脚踏车，可不可以去跳舞、做瑜伽？那这些到底可不可以呢？首先第一个，可不可以爬楼梯？原则上爬楼梯是没有问题的，甚至很多病人在手术之后住院期间，他就可以慢慢爬楼梯开始做一些复健了，所以是可以的，没有问题。好，那第二个，这个很多病人会问说，日常生活中，这个可不可以开车、骑摩托车或者是骑脚踏车？基本上这三个运动都是可以的，都是可以的，但是他们的难易度有差别。那开车是最简单的，因为它只需要踩油门跟踩刹车而已。通常一个月左右，这个肌力恢复的差不多了，要开车都是没有问题的。那骑摩托车跟骑脚踏车呢，是比较困难的，通常建议3到6个月之后再来进行，因为骑的时候身体需要平衡，然后也需要去支撑身体或者是这个机车的重量。不过机车跟脚踏车相比，机车又比较简单，脚踏车呢它需要去出力去踩踏，那同时它还有一个跨过脚踏车的动作，
所以这些都让他会比较困难一些。那接下来这个还有一些这个手术后的运动可不可以做，那基本上这个3到6个月之后一些比较轻度的运动，包括这个走路，包括游泳，包括打高尔夫球，打保龄球等等，这些要去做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么有一些运动，比如说这个双打的这个网球，或者是说这个跳舞，或者是说这个瑜伽的动作，基本上如果你手术前就已经有在从事的话，那手术后3到6个月你恢复的差不多了，你基本上是可以再去从事的，可以再去从事的。那当然有些人可能会想说，那瑜伽真的可以去做吗？那基本上这个一般的瑜伽动作是可以去做的，但是我们不建议你，不建议你去挑战我们这个关节的极限。如果你要做一些什么把脚盘到我们脖子上的这些动作，我们都就建议你不要去做这样子。所以这样听起来啊，就是如果本来手术前就有在做的运动，基本上手术后都没有问题。那徐医师还有什么运动是不建议或者是不可以做的呢？不建议的运动，首先第一个，这个手术之后呢，蹲跪的动作基本上是可以做的，但是因为蹲跪的动作对膝盖会有很大的负担，所以虽然它可以做，我们会不建议病人去做。那除此之外，其他的一些动作，包括这个跑步，我们是不建议病人去做的，因为它也是会一直不断的给我们人工关节的负担。那除此之外呢，如果其他一些比较年轻的病人，他原本有在做一些这个身体碰撞，比较剧烈的身体碰撞的运动，比如说足球，比如说篮球，这些动作呢，我们也不建议这个手术后的病人去做。所以比较激烈，会比较碰撞，比如说篮球啊、足球这些运动就不建议哦。徐医师，最后一个问题，人工膝关节啊，它到底会不会坏？有没有什么使用的年限呢？我们要知道，如果人工膝关节它要用的久的话，它有几个方向。首先第一个，它材料要好，那当然目前现在健保它的这个人工关节的材料都已经很不错了，那如果有办法自费再用一些高耐磨的垫片的话，那当然又是更加分了。好，那第二个是我们手术中，如果手术进行的顺利，然后我们把这个关节放在人工关节放在一个这个正确的位置上，它也可以用的久。好，那第三个，这个病人手术之后要能够保护它正常的使用，不给他太多的负荷，所以就是材料好，手术开得好，然后病人也用得好，那这三个方面都有达成的话，那我们人工关节才能够使用的长久。好，那长久到底是多久？那基本上目前我们大部分会跟病人说，人工关节使用的年限差不多是15到20年。好，那虽然说有些研究是认为说这个20年的追踪还有80%的人工关节还可以继续使用，不过一般我们会认为说这个人工关节的使用年限大概就是15到20年。那所以呢，这个人工关节它之后是需要追踪的，那追踪的这个排程一般我们手术之后1个月、3个月、6个月这个比较初期的追踪，那接下来我们建议病人会每年都要来门诊照一次 X 光，每年都要回来追踪，千万不要都不理它，因为还是会有一些磨损或者是这个人工关节松脱的问题，早一点发现，早一点去处理它，我们人工关节才可以用得顺利，用得长久。所以人工关节手术后，基本上医师会安排术后1个月、3个月、6个月的回诊追踪，但除了这些时间之外，有什么状况是需要立刻回来医院回诊的呢？如果发现说人工关节有红肿热痛，有伤口，有分泌物流脓出来，或者是说呢，你感觉到它有剧痛，有变形，原本可以走路，发现现在不能走路了，有这些情况的话，那建议你就是要赶快回这个门诊或者是急诊，回来看看到底有什么问题。那最后就是，如果要进行一些手术，比如说拔牙齿或者是牙齿的一些处理，也需要跟这个牙科医师或者是手术的医师，这个要知会他们说，我有开过人工关节，那可能会需要一些术前的预防性的抗生素，
避免说后续有血腥性的感染。以上这些啊，都是我们在门诊啊常会遇到患者或家属来咨询的一些问题。但是如果大家还有一些个别的问题的话，欢迎到门诊找医师咨询，或者是各管师这边也可以提供咨询的服务哦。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健康资讯，欢迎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张基也有自己的 podcast， 欢迎大家收听，让我们继续来献宝。